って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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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って。日本综艺整蛊有多狠？三 King 可以说是日本被整蛊的最惨的艺人，有次就被超大风力的风扇吹飞。就求生欲再强也抵抗不了超大风力的电扇。节目组还在门后放了墨水池，他一个踉跄又出事了。连牙都黑了，这声叹气可以听得出他的无奈。更过分的是，他去吃拉面时，师傅把面都甩到他脸上。这就过分了，这拉面这么烫就往他脸上甩，他在登雪山时本来踩着的路瞬间变成滑滑梯。说一句，这个艺人是最倒霉的，不过分吧，次次被整，等他下次下楼梯的时候就额外的小心，但还是防不住呢。我是这大哥的话，估计以后上节目都不安心了。去按摩放松一下身心时，就连躺着的床都是不正常的。这冷静的接受一切的表情是心累了吗？